这个影片我们要介绍 Python 的函式。前面的影片我们有使用过 print 和 input， 这都是 Python 内建的函式。如果我们想要自己撰写函式，应该要如何做呢？在开始撰写自己的函式之前，我们要先了解为什么要这么做。因为我们在程式撰写过程中会发生程式码重复撰写的状况。为了提高程式码使用的效率，我们将重复出现的程式码包起来变成一个函式。未来需要这段程式码的时候，就只需要撰写函式名称即可。现在我们就来撰写自己的函式吧。首先我们要使用 def 这个关键字，然后输入函式的名称，在后面的括弧中输入要传入参数的变数名称以及数量。下方缩排后就可以继续输入要执行的程式码。例如我要定义一个名为 sayHello 的函式，它需要一个名为 name 的参数，然后它会列印出输入的名字，接着我要在下方呼叫这个函式，输入我的名字做测试。OK， 这个就是最基本自定义函式的方式。虽然自定义函式很方便，但仍然有一些规则和使用方式要注意。像 Python 不支援重载 overload， 也就是 Python 在同一个名称空间中不能够有相同函式名称。但在其他程式语言，例如 Java， 虽然名称相同，但输入参数的数量或形态不同的话，是可以使用同一个函式名称的。这里是和其他程式语言不同之处，请同学留意。当我们在设计输入参数时，我们可以使用预设值。若是呼叫函式但没有输入参数值，下方执行的程式码就会使用预设值当作参数的数值来使用。像是在这边，我将 name 预设值设为 Mary， 再将下方呼叫函式中的参数移除，这样我们就可以看到结果是使用预设值 Mary。在呼叫函式的时候，我们除了依照顺序输入以外，我们也可以依据参数名称来设定输入的数值，这样我们就可以不用依据原本的顺序将参数输入进去。例如我在刚才的范例后方加入一个 age 的变数，并且在下方列印出使用者的姓名和年龄。最后输入这个函式的时候，我指定参数的名称和要输入的内容，但并没有依照顺序。OK， 可以正常运作。执行结果确认我们不需要依照顺序输入参数的数值。如果我们事先不知道要传入参数的个数，那我们该如何做呢？像是我们想要做一个能够将参数 numbers 加总起来的函式 sum， 我们不知道使用者会输入几个参数，只知道要将它加总起来，并且回传最后的结果。我们只要在输入参数前面加上一个星号即可。但是在实作这个函式之前，我们有几个观念要知道。首先是 tuple 资料形态， tuple 和之前介绍的 list 有一点像，它们都是可以放入多个数值的容器形态。使用方式是用小括弧将资料包起来，用逗号将资料做分隔。与 list 的差别在于 tuple 指定内容之后就不可以变动每一个索引里面所参考的物件。这部分我之后会再录制 list 与 tuple 的详细教学。在这边我们只要知道 sum 函式中的 numbers 就是一个 tuple 的资料形态。在函式中我们要使用 for 回圈将资料一个一个取出来并且加起来，加总的结果放在变数 total 中并回传。这边我先设定 total 初始值为0。接着我要介绍 for 回圈的用法。For 可以帮助我们将集合物件中的资料一个一个取出来，并且重复执行下方的程式码。使用的方式就是在 For 的后方取一个变数名称，这个变数代表的就是集合物件中的其中一笔资料。我们可以在下方程式码当中使用这个变数，接着在变数后方加上 in， 然后写上集合物件的名称，也就是刚才上方的 tuple 形态 numbers。最后加上冒号。 for 回圈里面要执行的程式码请记得缩排，这里我要将使用者输入的值加上 total 目前的值，然后再传给 total， 这样 total 就会是目前加总的结果。我也可以将这行写成这样，加等于的写法在数值运算中就相当于刚才上述的写法，但这样的写法更为简洁。最后我们回传 total， 记得这个时候我们缩排的位置
要平行于复回圈，因为这是在复回圈跑完之后才要执行的动作。如果你放在复回圈里面，就代表加了一次就返回结果了。你可以试试看改变缩排的位置后的结果，观察后你会更容易了解复回圈以及缩排的意义。之后我还会录制课程详细说明复回圈的其他用法。最后我测试一下加总的结果，看是否正确。 OK， 看起来我们正确的完成了这个程式。这个单元我们学到制定函数和复回圈的用法。看完影片后，你可以试着将程式码输入到程式编辑器当中练习看看。空俊频道主要是分享程式语言教学和电脑网络相关知识，像是今天影片中所介绍的自定义函数。如果你想要收到最新消息，欢迎订阅空俊频道，开小铃铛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